一横一竖交叉成型，双手并用细心编织。泰雅族藤编技艺研习班9月1号在新北乌来正式授课，学员们透过传统工艺老师指导，学习传统藤编的基本技巧。藤篮它一定要有一个间隔嘛，那一开始做会那个滑掉嘛，所以我跟学员讲说，你做双手一定要并用。你如果说你双手不并用的话，你越做它会滑，越做它会滑。简清勇老师指出，因为大部分学员皆是第一次接触藤编制作，基于安全考量，课程目前使用的是塑胶制成的打包袋来教学。因为他们都是初学者，怕刚用藤编的时候用藤，怕会用到手会受伤，所以我才用打包袋先让他们熟悉。透过这次的课程，不仅让学员学习制作藤编的技术，也让学员意识到延续传统文化的使命。我希望我学了之后，我希望我能够传授给我的孙子，让他们不会忘记说我们有这个东西。就其实发现传统东西其实也没有很难，但是就是希望就是这么不难的话，那其实年轻人就可以多学习，把这技艺传承下去。乌来区公所表示，课程尾声会开始让学员正式使用黄藤来编织，也期盼借由藤编技艺研习班教导族人基础手艺，复振泰雅族传统技艺文化。原视新闻 Hundip 新北乌来采访报道。